当我找了一个北方媳妇儿，那就是天天吃面食。在南方我们这个管它叫馒头，在北方叫馍。上笼蒸30分钟。哎呦，这次又要吃烩菜吗？跟我媳妇儿回去过年天天吃，现在回到深圳又要吃。这个在北方叫烧肉，从老家带来的青萝卜，给它狠狠的煸炒，加入我丈母娘亲自晒的干豆角，继续炒香。这个北方烩菜我怎么看都是大乱炖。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13香和难得调料是灵魂，再加入从老家带来的小酥肉。北方的朋友们，你们都喜欢吃这个烩菜吗？这个海带也是从老家带来的，还有这个素日和萝卜被塞了满满一冰箱，估计要吃2个月。朋友们，你们从老家过来也会大包小包的带家里的菜吗？出锅了，出锅了，又是吃馍的一天。吃饭了，开饭了，朋友们，找个北方媳妇儿那就得接受天天吃面食，各种面食。我媳妇儿做的这馍呀，真的好吃。哎呦，朋友们，我能说不好吃吗？我要干饭了，朋友们，希望媳妇儿明天给我做米饭吃，明天见。